看见那些疑似复制粘贴的网红歌曲，当时歌曲出山一书就火遍全网。而他却跟这首歌撞调，不能说毫无关系，只能说一模一样了。而裁缝大师李元杰更嚣张，公开叫板周杰伦。春去带花发，落幕了思量，千山一缕愁丝，终不让人忘。我建议离人愁改名为清明山外红尘客栈，夜听烟花冷。网红歌曲我就安寝了，是这样的。而林俊杰的杀手旋律是这样的，别说姐姐，我听了都要窒息。网红七叔因歌曲半身血爆红，今世谁了解，唯有明月来相随，思念与我眉间有几分憔悴。但这首歌曲和歌曲菊花爆满山高度相似，就算海水枯，就算石头也腐烂，我的心也不会再改变。来听听一夜爆火的网络歌曲《十五楼窗外》。怎么办，我突然感伤了起来，觉得自己好孤单。这跟 SHE 的中国话有什么区别？全世界这相似程度，我这个音痴都听出来了。